女朋友今天没来到现场，有点遗憾，但是你还是有一首歌要送给她，对吗？唱首《一次就好》。嗯，一次就好，我带你去看天荒地老，在阳光灿烂的日子里开怀大笑，在自由自在的空气里吵吵闹闹，你可知道我唯一的想要，世界还小，我陪你去到天涯海角，在没有烦恼的角落里停止寻找，在无忧无虑的时光里慢慢变老，你可知道我全部的心跳随你跳。谢谢大家。李帅的成功正是因为他勇于向命运发出不屈的挑战，虽然每一次的挑战都惊心动魄，但也正是那一次次对未知生活的挑战，才让李帅有了更多坚持走下去的勇气。